自己吹不上空调，还帮欧洲降温。印度扬言抢光中国空调订单，不料中国回复莫迪彻底急了。2026年夏天，欧洲遭遇了罕见的高温连击，温度一天比一天高。空调这东西在欧洲之前没几个人装，今年直接成了刚需。国内品牌本来就在欧洲经营多年，这一波需求爆发，订单接到手软。眼看着中国品牌在欧洲拿单拿到手软，印度企业也开始眼热了。几家家电巨头高调喊话，说要瓜分甚至替代中国在欧洲的份额，口号喊得震天响。可印度本土90%民众连空调都用不上，一边是自家百姓在高温里硬扛，一边是高调放话出海抢单，这到底是真有实力，还是纯属造势？咱们先看欧洲那边今年的情况。2026年的欧洲夏天热得不正常，英法德这些地方3天2头冲上40度。以前的欧洲夏天压根用不上空调，多数家庭连装的想法都没有，普及率常年在2成以下。以前是装着没用，现在是没它不行。高温一来，空调就成了欧洲人人争抢的必需品。欧洲自己的工厂产量有限，远水解不了近渴，空调缺口只能从外面买进来。中国空调品牌这些年一直在欧洲深耕，2020年市占率才12%，6年时间来到了41%。什么意思？就是欧洲每2台进口空调就有1台贴着中国牌子。2026年上半年对欧出口比去年同期涨了4成多，热门机型卖到断货，连海运柜子都得靠抢，这个份额不是光靠价格就能拿下来的。空调这行，全球8成整机、9成压缩机都绕不开中国，从螺丝钉到售后维修，整条产业链一把抓。中国空调在欧洲爆单，印度看在眼里，急在心上。最先跳出来的是2家印度本土龙头，一唱一和，说要靠热泵机型进军欧洲，靠廉价劳动力抢占终端份额。到了2026年7月，商工部长戈亚尔都亲自站台，公开表态要拿空调产业当印度制造的标杆来推。紧接着就有企业放出风声，5年内要建成160万台专供欧美的产能，矛头直指中国出口的空调产品。印度是全球最热的国家之一，夏季常态45度，极端天气逼近50度。世界上最热的100个地方，95个落在印度。可印度国内空调对普通家庭来说还算是奢侈品，普及率不到1成，大多数人是靠风扇度日的。每年热死人的新闻都不是稀罕事，自己国家9成人吹不上空调，转头喊话要去帮欧洲降温，这逻辑本身就站不住脚。看到这些头条新闻，我不禁陷入了沉思，这究竟是谁给他们的勇气？是梁静茹吗？虽然印度这几年一直在喊制造大国的口号，但直到今天，印度本土家庭的空调普及率竟然连10%都不到。这意味着在平均气温动辄冲上45摄氏度甚至50摄氏度的印度，绝大多数老百姓依然在靠风扇、湿毛巾和硬扛来度日。更有讽刺意味的是，每当夏季来临，印度各大城市的电网就会像脆弱的保险丝一样集体崩溃，缺水、缺电，断网成了印度是剩下的标配。一个连自家人都还没吹上空调的国家，却在紧锣密鼓地筹划如何拯救远在万里之外、被热得快要断气的欧洲权贵。印度媒体宣称要抢夺中国订单，打出的旗号很有迷惑性。一是廉价劳动力，他们宣称随着欧洲对供应链多样化的需求增加，印度制造将成为不二之选。但现实逻辑往往比媒体通稿要冷酷得多。我们要明白一个常识，空调这种产品绝不是找几个月薪1000块的工人，在一个铁皮厂房里把外壳焊在一起就能叫制造的。空调的核心是压缩机，是热泵技术，是高精度的电子膨胀阀和节能算法。目前全球空调整机产能中，中国占了约80%，而核心部件压缩机，中国更是占据了全球产量的接近90%。这意味着，哪怕印度厂商真的在欧洲接到了订单，他们大概率也得连夜给珠海或顺德的中国厂家打电话。这种二道贩子式的抢订单，本质上是在给中国产业链打工。这种抢法，中国厂商恐怕睡着了都能笑醒。印度想升级制造业，冲击海外赛道，这个方向值得肯定，但制造业比的是硬实力，不是媒体喊话和厂房规划图。
空调产业链的格局不是一天两天了，咱们掌握着上游技术和核心零部件，印度在下游做组装，这意味着印度连弯道超车的前提都不具备。所谓出海抢单，本质上还是依附中国产业链活着。长期数据也摆在那儿，印度家电出口常年集中在低收入市场，欧美高端市场一直是中日韩品牌的天下，中国能持续领跑，靠的是品质、供货、适配、售后全方位经得起考验。印度这场抢单风波更像是给自己打气，市场不认口号，只认货。天气一年比一年热，高温天越来越多，制冷这块的需求只会往上走。至少目前来看，印度想在欧洲市场撼动中国品牌的位置还差得远。制造业的底气永远是干出来的，不是喊出来的。你认为印度未来补齐技术短板后能分流中国空调海外订单吗？和印度的仓促布局不同，中国空调品牌多年前就开始深耕欧洲海外市场，国内企业早早对标欧洲各国的能耗、安全标准研发产品适配性经过了长期市场检验，各大头部品牌在欧洲多国设立研发中心、仓储基地和售后网点，搭建了全覆盖服务网络，依托完整的产业链优势，国产空调在产品迭代、市场响应、售后保障上都有着绝对主动权。长期深耕积累的经销商资源和消费者口碑，更是印度新入局品牌短期无法逾越的壁垒。行业成本数据显示，中韩空调品牌对比印度本土产品，依旧保有15%至18%的综合成本优势。而且，欧洲人现在的胃口早就被中国空调养刁了。中国厂商为了进军欧洲，专门研发了针对老旧建筑不需打孔、不破坏外墙的移动分体机。这种细分领域的技术积累是需要十几年甚至几十年的研发投入的。印度厂商现在想入场，除了靠那张嗓门大的嘴，手里确实没几张硬牌。其实这场由高温引发的空调大戏，背后折射出的是欧洲整体基础设施的极度落后与脆弱。当巴黎的街头温度达到46度，当伦敦的铁轨因为暴晒而弯曲，整个欧洲社会就像一台运行了几百年、早已锈迹斑斑的老旧机器，在极端天气的冲击下发出令人牙酸的嘎吱声。最具有黑色幽默意味的是法国的电力系统，为了给全国降温，法国急需用电，但因为天气太热，法国电力公司竟然被迫关闭了核反应堆，因为核电站需要河水来冷却，但现在的河水温度已经高到了无法有效降温的地步。这种天气太热导致无法发电，没电导致无法降温的死循环，正是欧洲当前困境的缩影。而当欧洲人在为了装不装空调、邻居同不同意、环境美不美观吵得不可开交时，全球气候已经悄然完成了从变暖到沸腾的跨越。过去30年，欧洲的升温速度是全球平均水平的2倍。曾经那个气候宜人、不用空调、家家户户在阳台种花的避暑天堂，正在迅速变成一个巨大的闭气式烤箱。当学校被迫停课，当1000多人在热浪中受伤，这种决策速度和执行力，在中国这种说干就干的工业效率面前，简直就像是农业时代的产物。很多人不理解，为什么中国要拼了命的发展新能源？为什么我们要把光伏板铺满塔克拉玛干沙漠？为什么我们要把风力发电机竖在深海？现在答案已经呼之欲出了。多年前，当我们喊出绿水青山就是金山银山时，西方国家还在那里冷嘲热讽，觉得我们在搞形式主义。但实际上，这是一次极其深远的、带有文明前瞻性的战略布局。我们早就意识到，化石燃料支撑的文明已经到了瓶颈，未来的竞争一定是能源获取效率和能源应用技术的竞争。当欧洲还在为关闭火电厂还是关闭核电厂纠结时，中国已经把光伏和储能做成了白菜价，让全世界的家庭都能买得起节能空调。当欧洲人在为高价安装费发愁时，中国的无人机和智能物流已经在讨论如何把安装成本降到最低。这种差距已经不是简单的抢订单能够描述的了，这是一种跨时代的降维打击。中国不仅掌握了让世界凉快下来的技术，更掌握了让这种技术可持续、可负担的底层逻辑。相比之下，印度的那些叫嚣更像是原始部落的人看到了火，觉得只要自己嗓门大，那团火就是自己的。具有讽刺意味的是，
那些曾经在减排问题上对中国颐指气使的国家，现在正老老实实的排队下单，等待中国集装箱里的续命药水。而印度媒体的这种截胡宣言，除了在国际头条上刷一点存在感，最终只会被40多度的高温彻底蒸发。国际地位从来不是靠媒体的叫嚣喊出来的，也不是靠阔绰撑出来的，而是靠工厂里的机床、电网里的流光，以及对未来的精准洞察干出来的。本期视频就到此结束，喜欢的可以点击订阅，我们下期再见。